筹码动足先机，懂人掌握机先。大家好，我是谢钟麟，欢迎收看今天12月24号筹码动能大户老板的盘后解盘视频。今天是圣诞夜，在节目开始之前，我先祝福大家在今天圣诞夜大家平安喜乐。好，我们看今天的盘，大盘今天中场下跌45点的 ，OTC 跌0.33点哦，投票。大盘一样是震荡盘哦，现在外资在放假，现在大家有观察到今天的量能只剩1035亿哦，甚至于盘中那个预估量都已经不到1000亿了，所以外资的地方他在秀什么？他在秀那个圣诞假期。那秀圣诞假期的话，老板，秀圣诞假期哦，目前当然大家会认为说这是比较高位阶，那高位阶的话，其实我认为后面还是震荡啊。外资今天在那个期货的部分哦，基本上他也退了一些多单哦，目前的未平仓是37093啊，开仓是43908，老板。如果说以这部分来看，那就是它比较怎么样？它比较偏弱了。但是投票还是一样，回到我们刚刚跟大家提的你看起来数字是比开张日少没错，但是人家现在在放假嘛，放假为了怕什么？怕后面可能又怎么样川普怎么推特又怎么样的话，所以就是又减一些，我认为是很理所当然的啦。不过这个东西不是重点，投票，这个东西不是重点呐，指数不是重点呐。你看这个 OTC， 你会发觉一件事情今天 OTC 是红的。加权这边跌的加速比较多，但是 OTC 这边怎么样？它涨的加速比较多，而且它是红 K 棒，代表什么？代表内资还在啦，有没有？内资还在啦，外资去放假，内资还在啦，内资不会去搞什么台积电，不会去搞大立光啊，好不好？所以这个地方我认为就是看内资的部分。那看内资的部分，这是今天早上，好不好？今天12月24号早上8点多就有一个新闻哦 ，FOMC 现货涨价扩幅5%到10%。当然，今天怎么样？今天有这个新闻出来，就是投票你要去想谁给你这个新闻嘛？我知道今天这个新闻出来最强是谁？最强是华新科嘛，对吧？华新科最强，因为 MOCC 本来就华新科的地方最大就华新科的部分。那你看 Light 今天应该怎么样？大家都华新科好，华新科棒，华新科华新科呱呱叫嘛，大概都华新科嘛。我没有啦，投票我没有华新科啦。不过在变量元件里面，我现在我在节目上我有跟大家讲过这一支股票，对不对？我也不是今天才讲啊，讲好几天的嘛。从第一天这个地方突破大量区，我就说，我没有买这一支嘛，对不对？我买这一支，然后呢，讲，讲到今天，好朋友，你敢对抗吗？这齐力新嘛，这个齐力新呐，那齐力新呐，那齐力新呐。对，我没有华新科，我没有齐力新。那今天这个利多出啊，当然变量元件大部分都开高，对不对？开高就获利出场，跟他 say goodbye。我没有，我这个做法应该对的吧？新闻还没出来的时候，就是买一买嘛，然后呢，利多出来了，利多出来了，没有？早上这9:05的时候了，早上一开基本上冲上去嘛，冲上去17这边就出一出了，有没有？你用这个 K 线来看，它这个地方怎么样？有没有？它是创新高吧？你不要跟我说创新高，老是创新高，我赔钱，你见鬼了！对不对？这是赚钱的嘛，就获利嘛。所以今天圣诞夜，朋友不要说老师没给你圣诞礼物我圣诞礼物有给你的我要给你圣诞礼物。当然这个可能还是小礼物嘛。你手中最大的可能不是他嘛，你手中部位最大应该是这支吧？这么同心店吗？朋友，我看这支股票，我跟大家示范很久。那你也不用说什么老师，我一定要是你的学员，我才有这一支。你看节目，我不讲多久了，讲一季有了吧？应该没错吧？等等，投朋友。有些东西我会比较先知道了，朋友比较多了，好不好？当然，朋友，如果说引荐的部分来看也是获利了，好不好？这个部分之前讲没涨的时候，对不对？没涨的时候也是酸民很多嘛，恭喜你们全部都没赚到，好不好？恭喜你啊，你都没赚到，反正冲上去150就先出嘛，先出一点嘛，140这边先减买一半嘛，减买一半，我现在掉下来，各级学员陆陆续续接回来，没有错吧？对，学员在看节目的，我们叫你接回来。你不敢接，那不是我的问题哦，我都有叫你接回来哦，没错吧？对，然后呢，再来了141.5嘛，143嘛，对，昨天老师那个要不要出一下那个谁来了？他跟在我后面嘛，跟我干嘛？因为他跑进来，然后要出股票呢。如果这只股票他跳进来还不会死，代表什么？代表他是真的飙股啦，那不没有错嘛，对不对？他如果跳进来，大家都觉得他是瘟神，要叫瘟神。对，如果说大家都觉得他是瘟神，就他进来还不会死，就是他这支股票真的是飙股，不怕瘟神，真飙股不怕瘟神，对不对？拍谁？146，对吧？146嘛，圣诞礼物嘛，对，收快过他昨天收盘收143，已经怎么样？已经是收盘价新高了。今天收146，怎么样？收盘价继续往上走，这个上面已经没什么压力了，有没有？这上面没什么压力了，什么时候过而已啦。
应该不对吧？就什么时候过而已嘛。投信每天最近每天都在买嘛，外资也在买嘛。你有没有想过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你不知道对不对？你不知道，索马带着嘛，好不好？投票索马教学里面，我该讲的基本面我都讲过了，我都共轨啊。所以你是学员，你就知道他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啊。所以你买的不会怕，买的不会怕，你也敢爆啊，对不对？投票是不是这样子？你股票买的有时候会震荡嘛，震荡你会怕嘛？但是如果说你知道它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后面有什么样的展望，你就抱得住嘛？不是说哎，震一下，妈跟出去，对不对？有些股票我们做长，有些股票做短的，做短的帮你赚到零用钱，让你每天有赚钱的感觉。但是呢，即将被变给会，变给会就是爱看一看，对不对？懂没有？我们那时候做的时候还在什么？还有120几、130的，现在都150都快过了，对不对？轻财产嘛，看节目多赚钱，没错吧？你昨天还在吧？啊，有没有？你还在吗？还是你昨天？哎呀，赶快出啊！快点出啊！瘟神来了！瘟神都不怕的话，真标股，好不好？你不信的话，就后面慢慢继续看下去。然后这个我们前几天一直赚的，我今天把它出了啦，因为我觉得它涨太慢，好不好？我刚没 KISS 完啊，太顶了。我今天在平盘上的，请学员平盘上把它出掉，太不会的啦，太慢的啦，这个。它会涨啊，但是我觉得它有点慢，知道啊，这手哎、欸、啊，把它出一出了，好吧，就赚5块而已啊。啊，最近 PCB 又不强啊，最近 PCB 不强的话，对，我觉得我有更好的标的，好没有？我觉得我有更好的标的，后面可以做了，所以呢，先把资金推卸出来了，不要把钱卡在这个了，对不对？应该没错吧？对，然后这个今天洗一下，我认为收脚也收的还不错啊，收脚今天有收一下脚了，震一下，不压下。压下不是准备再加码吗？买另外一半啊，掉下一半又上去了，好不好？反正买好再跟大家讲，好不好？那这个啦，这个是我刚跟大家说的啦。这个搞不好会后面会更飙哎、欸，这个啊，这个啊，索马里面再跟大家说了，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好不好？好，那一样，好没有？我们讲的是个方法，那这个方法怎么样？其实它一直在重复嘛，最近的什么记忆体，什么记忆体有没有做完的，好不好？你不要说，哎，老师你出掉，哎，我来追一下，好像还会涨、哎，不好意思，你在上面等解套了，对不对？有没错吧？懂得买，也要等得出，不是什么考跨点息，哦，考背，什么跨点息做股票，对，微钢对吧？浪杠对吧？微钢浪杠嘛，对吧？微钢哇，嘎嘎，好不好赚？会做的话就很好赚了、啊，不会做的话就很难赚了、啊。铜金店拉上去出，对，掉下来捡，旺系，对，旺系，对跟着我做不是很好，你有没有觉得跟着我做不是很好啊？急啦，获利散人，现在掉下来，之前讲啦，那这边追的停损就可以买了，这边追的、啊，我好像还没收到停损的讯息，我还不知道他们好像还没停损啊，打个跟他凹，对，凹吧，你就慢慢凹吧，好不好？所以投朋友操作的方法一直在重复。有操作方法就有获利能力，就有下一支。我相信这是我一直来跟大家说的。当然，也许你会觉得这是口号，但是我一直在跟大家示范，这不是口号，这是做得到的，好不好？这不是，头发我不是跟你喊口号、欸，这是做得到的呢、欸。什么建策对吧？有赚钱最实在嘛？你有没有赚到钱？那还是追200多块的皮皮叉，对啊，对啊。做别的最好赚那一段甜蜜那一段赚起来，后面震荡不爱差别，对吧？啊的，也认得跟认认的呀，不是这样子吗？哦，这是投票从九月一直讲到现在，今年快结束了，今天24号嘞。从过去的绩效，也许不代表过去的绩效，也许不代表未来获利能力了。但是我相信，过去绩效一直讲到现在绩效，对吧？没有错吧？这是现在绩效一直讲，就是过去一直累积下来啊。所以这如果是你的，不是很好。当然，你过去如果来不及参与的话，没有关系。方法对的话，就有获利能力，就有下一支。我们现在有优惠，好不好？现在那个公司，我们公司今天已经正式推出我们那个一年一度的什么251啊，奔牛性是不是啊？我也不知道，对，我也不知道。你觉得想赚钱，你就一起来啊；你觉得太贵，不来也无所谓，好不好？我们自己赚，好不好？我们心法也是一样，跟着大户走，财富一定有。当然，一起来赚钱还是硬道理啦，不来也无所谓啦，好不好？反正我们现在做得很开心。最下面有留言板，投票我们最下面有留言板、啊、如果说你有任何事问题的话，一样欢迎留言板可以跟我们做联系，要缴一个 QR code， 还不是我们赖生活圈的，你可以扫一下 QR code 加我们赖生活圈、啊、当然，喜欢我们分析的话，你可以点个订阅，按下小铃铛，我们节目更新完第一时间推播通知你。好，今天就分享到这边，筹码动足先机，动能掌握之先，祝大家明天操作顺利，明天见，拜拜。